近日，在网上莫名其妙刷到了一则关于肖战和王一博的联合词条，甚至还登上了热搜榜，话题阅读量和讨论量都非常高，引发众多粉丝围观送祝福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则联合词条个人觉得并不值得关注，也不能理解和接受很多粉丝送祝福的行为。据悉，肖战王一博联合词条承认恋情登上了热搜榜，在该话题下众多粉丝都在留言送祝福，还有不少粉丝准备随礼，更有甚者有粉丝祝福两位可以一胎多生，实在不能接受。然而看到的情况是，很少有人出面质疑这则词条，尽管我们都知道这是调侃，也没有什么恶意，但如果被别有用心的人加以利用，就很有可能对两位演员和粉丝带来麻烦。个人觉得不能接受这种行为，联合词条也不能接受。肖战和王一博主演的《陈情令》确实给大家带来了非常深刻的印象和美好回忆，但毕竟都过去了，是合作搭档，也是好朋友，不能上升到演员们的生活。如今两位演员的发展都非常顺利，那份美好的回忆可以留在心里，接下来还是各自祝福就好。当然，这只是个人看法，我们也很清楚，大家送祝福并没有恶意，大家都是发自内心喜欢肖战和王一博两位演员。不管怎么说，很多时候要有一个度，不能给演员们带来不必要的舆论麻烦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关注到，又是如何看待这件事情？欢迎大家理性讨论。